大家今日都睇到我嘅演唱会海报，终于发布咗，系啦，我会喺今年嘅11月18日喺西九文化中文化区嘅戏曲中心啊，举办我个人嘅第三场演唱会。呢都系继2019年安好演唱会之后咧，三年嚟我第一次嘅演唱会。我自己认为啦，戏曲中心系依家香港最深最靓嘅演唱会嘅场地。今次嘅演唱会咧系由星星娱乐负责主办。星星娱乐咧系一间好有经验做演唱会嘅娱乐公司。大家留意一下一啲演唱会嘅海报，就好多时都会见到星星娱乐吓，好似我哋今晚嘅红馆嘅黄海芹演唱会就系有星星娱乐系。大家留意一下啲演唱会海报咧，好多时都会见到星星娱乐啦。我都好开心咧，可以得到星星娱乐替我帮我主办呢一场演唱会系啦。星星娱乐咧都会准备帮呢一个演唱会做宣传系啦，例如咧主办单位会为呢个演唱会开一个记者招待会，当然啦，仲会有其他安排吓，当然更加要多谢我哋今次演唱会嘅冠名赞助商嘉华环球自购吓。都要特别多谢我的老朋友，一直都好支持我的长洲罗美池啊，同埋圆圆吓，罗美池大家食过啦，罗美池我记得我哋之前做特别直播咧，我都有拎罗美池去俾阿志哥啊、Tony 佢哋食啊，有后屘港岛香港岛仲冇买嘛，叮得长洲有，我有时咧又冇得。山长水远走过去，有时做直播嘛，佢哋问我话：，喂，糯米糍咩？冇糯米糍，我哋系咩噶？哇哦，咁样系啦，所以话咧，我哋要多谢我嘅老朋友，一直好支持我嘅长洲平记糯米糍，系啦。啊，讲到圆圆咧，圆圆系喺尖沙咀山林道嘅一间餐馆啊。我哋上次前几日去同导演啊开会咧，就喺度食，话嗰度啲肠粉、牛肉肠粉超好食，同埋一个海鲜捞饭都好好食，同埋炸春卷都好食，仲有咩咧？总之嗰日食嗰几个嘢都几样嘢都好好食，啲炖汤都好好食，环境又好好。大家如果喺得闲或者如果喺尖沙咀附近，一定要去试一试呢个圆圆啊，系圆形嘅圆。大家睇字啦吓，你知我啲广东话系咁比较系啦，咩系啦，咁圆圆都系好好食嘅，系啦，多谢你哋支持吓。要放大镜睇，唔系噶，咁你到时。好清晰的是啊，大家快点去撲飛啦，机会难逢。多谢謝女士，多谢。这个是不是泰国话来的？哇，犀利啊，萨瓦迪卡。咁正。有机会一定试，其实是大家经常出去喝茶呢，你知道有些是雪场的吓，跟住你食嗰阵时佢就蒸啦。但系我去圆圆咧，真系即系少数嗰几间嗰啲点心系现成做嘅，你知噶吓，你明噶吓，好食嘅。好，我哋演唱会嘅门票喺10月13日正式公开发售。但主办单位俾我留咗少量嘅门飞啊，可以俾龙粉优先订购。当然啦，我净系少量预留嘅门飞，其中俾我预留咧就有21280嘅门飞咧，已经差唔多全部都订咗噶咯，所剩无多。如果
第一行的 VVIP 的门飞呢都剩下几张而已，如果你想坐前一点太真一点记得找我啦。如果你有兴趣今晚直播完呢就WhatsApp 或者电邮跟我预订，多谢，先到先得啊，多谢。我的 WhatsApp 就是6016413，你可以找到我，是啊，6016413，多谢。我多谢大家一向对我这个独立歌手的支持，所以我呢一直想办法，除了要将这个演唱会做到最好之外呢，都尽力去找多些福利给大家。大家看到看下海报一定看到购买1280和第一行飞的朋友呢，演唱会当日会安排和我现场合照，另外呢还会有签名的演唱会海报和一份纪念礼物。是什么礼物呢？暂时不讲住，但你心思思。我成日都说我演唱会呢不会是我一个人的演唱会，更加是我和龙粉一起拥有的演唱会。好希望你们同我一起经历这个筹备的过程，更加希望你们可以一起来感受这一份喜悦和兴奋啊。所以说呢我争取到一个机会。所有票价呢都可以预订。我哋而家有1280啦880蚊啦同埋580蚊同埋第一行嘅飞。你如果有需要呢你问我留，我事必帮你留呢个价钱当中最靓嘅飞。多谢。想同小龙女一起一步步踏向11月18日的朋友，快啲 WhatsApp 订飞啦！我的 WhatsApp 就是6016413，系。所有订飞咧需要在24小时之内付款啊！如果你有特殊情况，都可以 WhatsApp 话俾我听。大家好朋友，唔紧要吓，未来两个月咧，未来两个月大家会不断地听到我分享更加多关于这个演唱会的细节。我需要呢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啊，帮我宣传下这个演唱会飞啦，介绍你的亲朋好友，叫他们一起来支持我，一起买飞来看。至于呢海外 fans 最关心的现场直播，到目前为止我仍然未有决定去做收费直播。这一场演唱会的成本已经 是很高，就算现在用这个票价我要全部卖完，都未必很难收回成本。如果做一个收费直播就要推高这个成本，所以有难度。还有呢，到时又会有几多朋友真系网上买飞睇呢？我只可以用之前啊7月3日久别重逢欢聚嘅收费直播嗰个数据做参考嘅啫。所以不好意思，今晚冇好消息带俾海外嘅朋友，唱翻只歌先。由2017年开始啊，多谢你哋陪伴我走过5年的时间，希望你们会支持我今次的演唱会啊，继续跟我一起去未来的日子。多谢一起走过的日子送给你们，多谢。如何面对曾一起走过的日子，现在剩下我独行，如何让心声一一讲理智？从来没有明白我，唯一你给过好日子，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义，多少风波都原创，只因彼此不死的目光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。
不可猜测，总有天意，才珍惜相处的日子。道别话亦未多讲，只跑的这个伤心的女子。记得听歌嗰阵时俾个赞我啦，俾个 like， 多谢。沉沉睡了，谁分享更新的日子？活出但是无灵魂，才明白生死之间的意思。情浓完全明白了，才甘心披上孤独衣。有你有我有情，有天有海有地，当天一起不自知，分开根本方知心已痴。有你有我有情，有生有死有义，只想解释当我不知，而甘心倾诉讲谁知。剩下全望旧身影，今只得此伤心的句子。在情感齐齐来一篇，无时无刻都记住掌声响天天。来唱情歌，又从头来一遍，情动有点泪流眼未变。当天一起不自知，分开方知根本心极痴。有你有我有情，有生有死有义，只想解释当我不知，而今生倾诉讲谁知。剩下全望旧身影，今只得此伤心的句子。